我作佛事，所有众生生我国者，皆得他心之同。若不悉知亦若有他，百千佛刹众生心念者，不取正觉。这一愿，我不知道啊，同学们读了之后有什么样感受？我读这一愿就汗毛直竖，极乐世界。有多少众生？那个数量说不出来。我们这个地球上，说人，啊，单单说人，差不多将近67亿。众生要包括畜生，还包括恶鬼地狱，还欲界天人，哦，那这个众生数量可多了。西方极乐世界，凡圣同居所里头，只有人天。六道其他的四道都没有啊，可是这人天两道的数字也是无量无边、无数无尽呐！啊，你想想看，十方诸佛刹土，每一天往生到极乐世界人有多少？啊，一切诸佛如来都在那个地方替阿弥陀佛招生，都在替阿弥陀佛介绍，替阿弥陀佛介绍，那去的人多少？每一个人都有他心之同，都有能力知道亦若有他百千佛刹，包括我们释迦牟尼佛刹在内，我们众生起心动念，他全知道。这不是小事啊！不要以为我们起心动念没人知道啊！我们中国古人常说啊，人不能做坏事，不能有不好的念头。所谓举头三尺有神明，神明那一点小通跟极乐世界的人不能比呀！啊，所以你要晓得，我们起心动念，极乐世界的人全知道，没有一个不知道。啊，你是真的是假的？啊，所以我们读了这一愿，心里就要明了。啊，不能有一个杂念，一个杂念就是我念。啊，不能生念，生念就是把阿弥陀佛忘记掉了，那也是我念。啊，希望我们都能做到像大势至菩萨的要求一样，都摄六根，净念相继。依照这个标准修行的人，没有一个不成就，不但成就，而且成就非常高。
啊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是没错，得到阿弥陀佛本愿加持，不需要本愿加持也生十报庄严土啊。啊，为什么这六个字做到了？啊，都摄六根，精念相继，这八个字，这八个字做到，那就是明心见性的菩萨。啊，在净土宗教，礼业心不乱。每个宗派名词不一样，境界完全相同。啊，都摄六根就是我们平常啊，这是从前李老师常讲的收心呢、啊。啊，凡夫的心，这六根嘛。啊，眼缘色，耳缘声。啊，这个心都往外面跑掉了。那都摄六根把它收回来。啊，眼。从色里面回头，而从音声里面回头，不听那些了。啊，听什么呢？听这一句“南无阿弥陀佛”，叫净念相继啊。这个净是清净的净啊，没有怀疑，没有杂念，这叫清净。啊，叫净念啊，净念。相继是不间断，一个接着一个。啊，这个叫真会念的，这叫念佛。啊，一般人念佛，所以功夫不得力。啊，他的念不清净，他有杂念在里面，念到阿弥陀佛还胡思乱想。啊，正是古人所讲的口念弥陀心散乱，它不是一心，它是散乱心。啊，散乱心念佛，这个佛号不得力了。啊，所以说喊破喉咙也枉然。啊，佛在经典上要求我们的一向转念，你看这部经啊，在这个三辈往生这一品里面啊，一向转念，一个方向，一个目标啊，一个方向西方极乐世界，一个目标亲近阿弥陀佛，真干啊，叫至心一处啊！啊，无事不办，我们想办的这桩事情就是往生极乐世界啊，决定成功。啊，如果心里面还有妄想，啊，还有自私自利，还有名闻利养，那这一愿要多念几遍。啊，我们这些烦恼习气，极乐世界这些大众啊，没有一个不知道啊。大众都知道，那菩萨能不知道吗？佛能不知道吗？啊，那我们念佛求生净土，这是这个心不真呢，这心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
啊，所以这一生未必能去得成。啊，真的要想去的时候，一定要万缘放下。啊，不再干假的了，再干真的。啊，对这个世间没有贪念。啊，我们的意念才能够转。啊，还有丝毫贪念呢，这就不行了，就成了障碍了。